我是潘普清，为 LibriVox 答案所提供的录音《唐诗三百首》卷一第43，《长干行》，作者李白。妾发初覆额，折花门前剧。郎骑竹马来，绕床弄青梅。同居长干里，两小无嫌差。十四为君妇，羞颜未常开。低头向暗壁，千唤不一回。十五始剪眉，愿同尘与灰。尚存抱柱信，喜上望夫台。十六君远行，巨堂艳遇堆。五月不可捉，猿鸣天上哀。门前迟行迹，一一生六台。台心不能数，落叶秋风早。八月蝴蝶来，双飞西园草。感此相妾心，坐愁红颜老。早晚下三巴，欲将书报家。相迎不道远，直至长风沙。又作星又作王。读完了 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有的。